我的天哪，这么大的晶片都是损耗吗？这也太离谱了吧！其实一开始这些款式就很精巧，可没办法，客人就是喜欢简单的，喜欢简单的就算了，还说不好看的话，就给我们刷2个差评，这不是为难我们吗？但是为难也没办法，谁让我们不想被差评呢？其实一般这个手镯，我们都是做很粗一个，这么细的我们也是第一次尝试，做出来好不好看，我们心里也没底，所以师傅悄悄吩咐我先去买2个桶，等会要是情况不对，跟老板说去上个厕所什么的。虽然不懂他什么意思，但是我觉得还可以，你们觉得怎么样呢？